我打算把冰箱给洗了，好像还挺久没洗的了。先选一个播客，听正经爸爸。时刻是你们可恶！要消耗一下这一袋混合种子，买太久了，所以想抓紧时间给它消耗掉。好大一袋哦，想做成偏零食类型的吧。我找了一个方子，在配料的话就还有这个枣，这个是新买的，它是没有核的，待会就可以直接用剪刀来剪。还有2个鸡蛋作为粘合剂，还有这个大勺子，待会可以大概的算比例吧，但是好像根本就不用算比例。用这个绿色的大盘，宜家的。这个是我之前买的适状的五黑燕麦片，买了不吃。我们现在就是煮粥的时候吃，所以我决定也放一点进去在里面。但是我感觉这个的话，它的比例不能太多，如果太多的话，可能口感就不好吧。
因为我不打算放蜂蜜了，所以待会红枣可以多一点。去糊了就是好。感觉差不多了。粘合剂，鸡蛋。待会我得把时间弄长一点，然后把火调小一点，不然它里面没熟，外面就焦了。送进烤箱。等着时间来玩游戏。因为我这个是双面的火，所以它现在应该可以了。拿去切。刚才我把它掰断了。感觉鸡蛋还是放少了。红枣放多了之后，它是有甜味的，所以它还算是比较好吃。但是如果纯烤，因为我看也有那种不放红枣的那个方子，我还是选了这个。如果不加甜味的东西的话，估计就是会过于健康，不太好吃的。然后那个鸡蛋的话，如果蛋黄不过滤的话，它其实会有一点蛋腥味。啥？同学，关厨房灯。把这里的原本那个老树桩子给砍掉了，一下子就清爽了很多。但是这个隐私性真的是太差了，所以我打算在这块位置继续补回来，做一个小木屋，假的小木屋。它不是真的能装东西，但是可以做装饰，也可以这样子遮挡一下对面的视线。原本两个房子之间它是有一个比较厚的绿化带的，他们去年装修全部都给砍了，就导致我们两边就是完全的裸露的。对面只要一有人，我不想出来了，所以现在把最后这一块给补上吧，慢慢弄，感觉是一个很大的工程。这个毛地黄开得很好，哇，这毛地黄，主要是它还有一颗在那里，所以还可以看挺久的。还有这边是我自己育苗的，这怎么这么像菜呀？这个是我直接一批撒的种子，懒得分盆了，就全部都地栽了。这个早上给它施的肥，有点东倒西歪的。沉迷买各种杂货，买了2只这种小羊，插在地里做装饰。四舍五入家里也是养的人了。这边还有几颗就是毛蕊花，还有那边的金鱼草，哇塞，黄色的那批金鱼草感觉它在发光，哇哦，真的很漂亮。最近的这个花园的幸福感真的很强，我一天要出来看好几次。从这个角度来看，这个毛地黄也是非常好看的。毛地黄比我预计中好的一点是，它主枝开完了之后剪掉它侧枝还会陆续的开，但是花剑肯定没有主枝那么长了，不过还是有一些观赏点的。我看到它旁边应该有一些侧芽冒出来，还会继续的开的。这个雪糕筒一样的，是我的龙面花，这个颜色的龙面花，今年第一次买，好漂亮啊，好漂亮的蓝色。真漂亮，真漂亮！这个我没有换盆，直接是怼进去，然后添了一点盆的。龙面还是比较值得养的，我今年是一颗角堇都没买，真能忍得住。这个篮子也很漂亮，百万小林也真的很漂亮，红色的花，就是因为这个盖到了红色花的好看，非常喜庆，看起来心情也很好，红红火火。今年的郁金香我都觉得好贵，而且它在郁金香在广东就是只能种一次了，所以我今年买了原生郁金香，它是可以复花的。收，只买了20个球，现在就给它种下。懒得分种类了，我全部都买了同样的球。原生郁金香它的球是比较小的。
看它这根真的是横着长的，侵略别人。哎呀！先让它们恢复吧，就感觉这么乱了。这2颗旱金莲是自己从地里面长出来的，估计就是去年种的时候挂在那边，然后掉下来的成熟的种子。买了一个这种小鸟窝，打算跟那个架子组合到一起。加了一个卡住的底座。香氛，这个是白木手，之前回家的时候我们亲自去拔的，搭配阿达兹。哦，我还以为是6个呢，它这样子很狡猾。这个待会我吃啊，我按了一下，根本对不上焦。下午的这个阳光进来真的是太舒服了。我上来准备把去年的那个手账全部做完的，12月份的还没弄。买了一个这种切圆器，它可以调节这个位置，控制这个圆的半径，我挺喜欢的，而且好便宜，就几块钱。这种它可以切不同的圆，这样我就不用一个一个的剪了，调大一点。昨天写完12月的这个部分的时候，就已经天黑了。今天来做一个年度总结，还有一个杂七杂八的好物分享。先来说这个年度总结，这本我是完全写完了的，就是每个月把自己想要记录的重点事件啊，跟朋友见面啊，去了哪里玩啊，这些简单的生活小事把它写进来这边吧。像1月份的时候，用极速版住花园跟2波朋友见面了。月底的时候去了成都，回海南过年。后面回广州的时候就一直在忙了。然后就到了4月份，4月份的时候我重新做了一下那个旅行财的各部分的分区，就是又加了一些功能区，然后去了深圳的热植展。5月份的时候就是彩叶玉都发芽了，就是即将要到来的夏天了。一看这个图片的密度就知道我那个月的工作到底有多忙。这5月份肯定是超级忙的，居然只有1、2、3、4、5、6，只有6张图片。然后到6月份的时候，我爸妈就来了，我妈他们来了半个多月吧，就是开心的在这个房子里面度过了我预想中的这个房子它最美好的那种大家一起聚在一起的那种感觉。高柜彻底完成的时候，就是6月份的时候，也意味着厨房完全完工嘛。6月份，明年6月份的时候给我的厨房过一个1岁的生日，因为6月份太多东西了，所以背面这边也写了很多。6月份还把露台的这个防腐木的架子给做好了，这个我非常的喜欢。接下来我还会进行一下露台的改造吧。接着7月份的时候，紫藤花做了紫藤花的话，字很多，那个月就发生了很多事情吧。7月的后半个月的时候，还去了景德镇，捏了1个星期的泥巴，全部都写在这边来了，因为有点太多了。我特别喜欢把那个人物直接就这样子洗出来，然后剪出来，还有吃的东西剪出来。9月份的一个重大事件的话，就是我的31岁的生日，那天就是出去吃了个饭，然后回来切了个蛋糕，还跟我妹拍了拍立得的合影，但是拍立得是单独的放在一个册子里面的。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跟我之前的朋友见面了，我们去了吃饭之后，然后又去琶洲那边喝酒。后面就是一些工作的部分了。10月份的时候回了一趟家去看我外公外婆，然后还回老家去拔木薯了。我们现在吃的那个白心的木薯就是从老家带回来的。今年还有一个我没有记的事情，就是基本上从年初开始吧，我每个月都有去看房。
主要是也要看一下这个市场还有整体的有没有适合我的房子，而且我觉得看完了之后才知道自己想要选哪一种嘛。但是怎么说呢，感觉这个话题后面也可以展开的聊一下，就是看了这么多之后，我觉得有一种无力感，一时之间不知道该怎么总结，等到下次有机会的时候再展开讲吧。我的看房的这些事情，12月份的时候其实已经有一些花已经开了，所以花园到了最好的季节，所以我们会把那个客厅的那个折叠门打开，就是坐在那块喝茶什么的。上元旦的时候，我朋友来的时候，我也把那边打开，就感觉客厅它跟户外的界限都连接起来了。从那个视角去看花园，特别特别的好看。这2年其实我都不太敢特别确定的去做一些其他的计划，因为一有工作的话，我就会把所有的计划都抛下，以工作为主。说完了这部分了之后，我们开始做2025的杂七杂八的好物分享。但是他们实在是太杂了，我都不知道把他们放到哪一些的主题里面。这个时候不知道放到哪里的话，那我就把它放到 vlog 里面。不知道你们想不想看？我个人还是非常的喜欢看很杂的购物分享、好物分享这种类型的，所以我做一下吧。大家如果不想看的话，那我们就跳过。但是我觉得你们应该会喜欢的。我觉得先第一个分享就是这个年历本，我真的觉得这样子的记录形式非常的好，就每年这样子一翻看的话，就觉得还是有很多很多好玩的事情的。我特别喜欢我做的这个景德镇的这个部分，这边还做了一些小的机关，就可以把照片拉开，虽然大家现在很多东西都电子化，但是我还是觉得这种记录的方式非常的好。然后另外一个本子的话，就是这个3折的活页本，这个就是也是我的杂七杂八本子吧，里面有各种各样我经常用到的东西，偶尔的时候还会有一些照片啥的。这个我记得之前就有小伙伴问过我了，到时候把那个店铺的名字放在这边。这种3折的活页本我觉得还是挺好的，因为它可以同时兼顾一些收纳功能，这里是随便可以自己添加需要的页数嘛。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的。活页本爱好者还有各种需要留着的单据，和有时候如果我临时想要写一点东西的话，我就会直接写在这里。因为我有时候觉得我自己压力非常非常大的情况下，我是需要写一点东西来试图让自己冷静的，这个时候我就会写在这边。这人可能就非常的享受这种本子吧，就在如此快节奏的短视频的时代，偶尔写一点东西，会让自己比较有落地的感觉吧。我经常在这个本子里面给自己写加油。这个也挺便宜的，我记得好像就是20块钱以内的，15块钱左右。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录一个。我想推荐的是这里面的这些植物，它们算是沙漠植物嘛。我之前在 vlog 里面也有拍组装它们的过程，我觉得这个东西很有趣味性，很好玩。之前做植物分享的时候，大家都会问说，很容易养死，很容易闷根，经常要浇水好麻烦等等。如果养这个的话，你就没有我刚才说的那些烦恼，因为这个东西要很久才浇水一次，然后它也不太占位置，用粗颗粒的土来种它可以长时间都维持一个比较稳定的状态。我一般就是半个月的时候才给它们浇个水，而且小小的一颗2到3块钱，如果你真的觉得养的不好的话，它死了，也不会特别特别的心疼。而且这样子主盆搭一个小人，真的很有趣味性哦。9块9一把的那个多肉土，加一个花盆，可以选宽口的陶盆或者是霞波泥花盆，再搭20块钱这种植物，你可以20块钱已经可以选很多个了，然后就给它煮一下。这个应该是我8、9月份的时候做的，之前我记得好像大家说活不长，你看我现在都活到这个时候了。这个是有长出来一些新的叶子，这个非常可爱。便利贴重度爱好者的收纳，它其实是一个宜家的调料收纳盒。先给它拿出来，它还是非常能装的。它本来是调料收纳盒，罐子这样子放的嘛，这样子做成一个集体的收纳，就这样子放上来。拿的时候就往上抽拉，互相也不会影响啥的。侧边这里还有一个挡住的，所以便利贴不会往旁边掉。我就给它收了一下我工作区常用的这些便利贴。9块9一个，颜色又比较好看，它这个颜色我觉得自带一点软装感吧。然后放在桌子前面的话，也可以收纳一点东西，很喜欢，非常推荐。当然，大家也可以发挥想象去用到其他的地方。接着这个杯子，
无印良品的杯子，当时我好像是有拍过开箱吧，这个颜色真的好漂亮。然后用了这么久的话，我也觉得它整体的这个质感和这个把手这边做的比较宽大，这个杯垫的两用方法都特别的好。我个人是非常喜欢这个容量的杯子的，还有它的颜色也非常的好看，是可以放洗碗机的嘛，就是完美的符合一个杯子它又好看，容量又够，它的把手又宽的这个优点，所以非常的喜欢，很推荐。这个整体买下来的话，好像是50块以内吧，我忘了多少钱，因为线下店买的我不是特别的能记得价格。我是买的2个颜色的，大家如果喜欢这个颜色，还有整体这个质感，然后考虑想买杯子，然后考虑它可以进洗碗机的话，这个很推荐。这个是这个苹果的香薰，这个我已经用了，我用到这里了。我之前是开了箱的嘛，这个味道真的挺好闻的。熟透了的苹果的果香，放在厕所或者是床头的那边就会特别好闻。我有这个是放在床头的旁边嘛，有时候就是睡的时候飘过来一丝这个苹果的香，就感觉好放松、好解压、好幸福。所以这个就推荐。这一瓶很大瓶的是69.9块，但是它好像是没有线上店，只有线下店。但是他们线下实体店的话，就有个好处，你可以先闻了之后，觉得这个味道你是真的喜欢，然后再买。然后是这个花瓶，它是纯的木头，不可以直接往这里面倒水。如果插鲜切花的话是要这样子，插干花就把它拿出来。这个我当时买的时候，我是觉得它整体的这个质感还有颜色和这个造型是比较自带软装的，就买回来了。这个尺寸的话，我觉得也挺好的。我年初的时候买到现在用了1年多了。它虽然是黑色，还有这个造型，但是它整体来说还是比较搭一些鲜切花的。就是你不插花的时候，直接放着在置物架或者是那个柜子的边边，它本身就自带一点装饰感的那种。因为花瓶的收纳确实是有一点点麻烦的，所以我买花瓶的话，我都倾向于它本身就有一点造型，也不会太难看，直接摆出来当做它的收纳。这个项链，我上半年好像就买了这一套项链，我买的是一整套的，这2个是可以叠戴的，然后还有2个同款的这个爱心的耳钉，穿卫衣的时候搭配这个，我之前不是穿那个红色的卫衣，然后搭配这个我就觉得非常好。这一套我后面买来之后佩戴的频率还挺高的，我个人是比较喜欢的，但是它现在被我戴的有一点点氧化了。说到配饰的话，就一起把这些今年买的都说完。这个是我今年唯一买的一个包包，看到这个帆布的这个配色还有这个皮质，就觉得哇，写了我名字的包包，就直接买了它了。小贵，因为我今年基本上就没有买衣服，也没有买包包，今年就唯一的买一个包包，就等于是把所有的预算都花在这里了。我就喜欢它这样子背上来了之后解放我的双手，如果想要拎什么东西的话，我就可以直接这样子拎着。但是呢，它的缺点就有一点。它这个包型，如果你放的东西不够多，或者是里面没有放一些比较蓬的东西的话，它的包型就不好看，它就贴在你的身上，就这个缺点。但是我实在是喜欢它这个形状，所以我当时在拿到了之后知道它这个缺点，我还是没有给它退掉，就当做给自己的奖励吧。1年到头了，辛苦工作了，这个我说完了，我喜欢，但是它有缺点，然后有点小贵。好，到衣服裤子，我有没有展示它整体的外观呀？我展示了吗？是这样子的，它是一个粽子。接着是几件衣服，今年的衣服也是依旧难买的。先说这个红色的卫衣，这个我已经穿过很多次了，我今年买的最满意的就是这个了。它很短，所以这个好处就是上身了之后不用再去想着怎么把那个过长的下摆给自然的塞到裤子里面。它本身你穿上了之后再搭一件裤子，就会显得它比例比较协调吧，就不会过于的上长下短啥的。我特别喜欢它上面的这个图案，还有你穿这个，然后再搭这个，再搭一件宽松的裤子，再搭刚才那个包，这个就是我天冷了之后最喜欢穿的一套。这个才100多块钱，所以我觉得还是很值得的。我是165，我57，穿的是 M 码。如果大家跟我身材差不多的话，就可以试一下它。另外是一件裤子，这个也是100多，就很便宜。这个我是买的大码，这我刚洗过，然后它这条线是我的裤子那个裤架的折痕，穿一会儿就没了，没关系。我买 L 码的话是稍微大一点点，冬天的裤子稍微的大半个码的话，就可以很方便的把这些厚一点的下摆塞进来嘛。就穿上了之后，你在坐下合起来的时候都很舒服。因为我是很严重的 O 型腿嘛，那这种直筒的版型的话，就可以大概的掩盖一下我的腿型的缺点。北方的小伙伴可能就不太行了。我如果天很冷的时候，我要穿它的话，我一般会在里面再搭一个那个优衣库的很薄的那种
秋裤，大家想要买基础款的这种白裤子的话，这个我觉得还可以，性价比款100多。在线上我真的很难买到适合的裤子，就只有那件它幸存者吧。基本上我今年买的冬天的衣服，我不是没有买，是买了之后不适合都退了。那这件的话，就是一个比较偏工装的裤型，因为我下半身是比较凉的。它里面这一层是自带一点绒感的，所以你马上上身了之后就不会有那种穿了新裤子之后我的腿好冻啊的那种感觉。它一穿上来它就是暖的，它底下这边是有收口的，你可以把它做成束腿裤来穿。像我去花园干活的时候，我需要把我的裤子束起来，清爽利落一点，就是可以束腿可以直筒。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好的就是带拉链，这里如果万一我出门有啥的，我很怕掉东西，我每次都要检查我的手机、身份证、钱包啥的，那我就把它放在这里面。有拉链的裤带是非常有安全感的。这个当时买应该是299吧，衣服就3件，没有了，买不到适合的了，全部穿的都是去年的。然后今年的话，我也不打算买大衣了，因为广州好像都不冷的。我的衣柜好像衣服被我断舍离的越来越少了。这个它是法式，怎么会分享到穿戴甲了呢？因为这是一个杂七杂八的购物分享。因为我今年沉迷于买各种穿戴甲嘛，我这一袋子里面全都是，但是我觉得综合起来，我选到了这一款是非常好的，就很气质，然后白色法式、红色法式，然后还有白色的个别手指，还有一条红色的描边。这个如果要去美甲店做的话，那可贵了。那我就买了2个长度的，但是我后面买下来的话，我发现这个长度的是最实用的，是15mm。它会不妨碍玩手机，然后也不耽误干活和做饭，这个就有点太长了。它这个红色的话也挺适合接下来过年戴的。买了这么久，最喜欢的就是这一个，所以如果大家跟我一样喜欢法式的美甲的话，可以去选一下这个，推荐一下这个。但是我不知道这家它这个款式还有没有。说到穿戴甲的话，就顺便来说一下那个穿戴甲的胶，它上次我有问你们嘛，所以大家在评论区有分享，就是它固态胶，我就买了。这个确实很好用，但是它会比普通的那种稍微的麻烦一点吧，因为它需要照灯。我最长的一次贴过有2个星期左右吧。用了这个之后，它的美甲是可以再重复利用的，所以感觉挺不错的。而且这个好像就20多块钱吧，这一罐可以用很久很久了。但是呢，这种照过灯的，我觉得卸下来它再怎么样都是对指甲有伤害的，还是有一点点伤指甲的。还有一个化妆的小东西，它这个是一个砂纸，然后钉在了一个硬纸板上面，用法就是直接用眉笔，它可以把就是每次画之前给它磨一下，然后就可以画出来比较有毛流感的眉毛吧。不管是哪一种类型的眉笔，你画着画着它前面就会逐渐的变成圆头嘛，就会钝嘛，所以你用这个刮过了之后再画，特别是适合眉头这边，就可以画的又精准又自然又有毛流感。很便宜，但是很好用的一个小工具。我本来想说，如果大家有砂纸的话，也可以自己做，但是它这个实在是太便宜了，直接买成品吧。我看了一下时间，这部分我已经讲了有50分钟了。我们这个杂七杂八的好物分享先到这里。还是那句话啊，理性种草，按需购买，就感觉适合自己了，或者自己真的需要的话再买吧。然后小小的征集，大家如果有用了很久的年度好物的话，那我们就一起在评论区分享。刚好我后面也看一下，我是不是有哪些遗漏的年度好物，我也放到评论区。这个 vlog 到底要多长了？1个小时了。